直升机在空中利落的穿梭，尾端拖曳出彩色的烟雾。中国珠海航展12号正式登场，特技飞行演出让现场观众惊叹不已。看到了好多歼16，然后苏-57，还有一些直20这些大的直升机，包括中国商飞的。我们很感慨，现在中国的这科技发展这么快。 近年来，中国大力提升空中作战能力，外界普遍认为这是为了挑战美国二战以来的优越制空能力。首次在珠海航展亮相的最新隐形战机歼-35，以及直升机直20海军型等，都被认为是反制美军潜舰干预的重要利器。认为我们国家的工业已经达到了一个较高的水平。事实上，今年珠海航展的设计就是要传达中国军队已经与美国及整个西方世界平起平坐的讯息。值得注意的是，中国意图挑战美国在亚太地区 的军事存在，主要目的恐怕是对第一岛链进行施压，而美方未来会如何应对潜在的台海冲突，备受各界关注。3D新闻是不是报道。